练习下来，复习下来啊。好，那说的一样啊，他说浮木其实一样的意思的啊，不管它下面是浮木还是车子还是什么都一样啊。好，而且它一样是10公尺，看好它这个换汤不换药啊。好，那这里有一个60公斤的跟80公斤，好，我一样把它画大一点啊。好，那看一下啊，甲呢60公斤，好，乙的话呢80公斤，那浮木呢是多少？60公斤，好，好，那我们看一下一样的概念啊，其他共同值心大概是在这样，都在靠近重的这一边啊。我画的意思就是它的共同值心啊。好，那反正你也不用管那么多，我们再用刚刚这一招啊，反正呢 ，sigma 啊，那这里其实跟刚才根本就一模一样啊。我们怎么样 ？mi 乘以 r delta ri 要等于多少？要等于啊，就是说我把每一个 component 啊，每一个系统内部每一个物体、每个东西，它的质量乘以位移之后，加起来要等于0啊。好，所以看到我往右边走，这很简单，来再一次，60乘以多少？它向右边走10公斤嘛，加 x 啊。我一直强调，你就是去加 x， 你连船是往右边动还是往左边动都不用理它。好，这一题我会告诉你，这一船其实往右边动，因为重的往左边走。好，重的决定啊。好，所以呢，它其实是正，那就不用管它，都用加的就好啊。那80公斤的它乘以多少？-10加 x， 可以吗？啊，好，再加呢，这个浮木呢是60乘以 x， 好，最后要等于0。OK， 好，所以最后呢 x 就出来就等于多少？就等于呢200分之多少？这里是-200，移过去变正200啊，所以200分之200等于多少？等于1公尺。可以吗？好，你也可以用直线的方法再算看看。好。对，因为超过10公尺，它只能走10公尺，时间还可以。对，它走到端点啊。OK， 好，有问题？所以才说第5题相对是最重要啊！你要把这些啊，就是静态跟动态的问法，还有它相对输出给的条件啊。你可能会发现，你接下来做题目比较常见的是，它给的是相对输出啊，要注意。好，最后一题看一下啊。好，这有一个牵直方向动量不熟的，来看这题啊。他已经直接告诉你啊，但考试中他当然不会讲，所以通常可能会中一些题。来看一下啊。好，看一下啊，所以呢，好，这个有一个木块哈，从三角的斜面往下滑，好，这三角斜面是会自由移动，好，好，它给的这段是 h， 这里是 d 的，好，好。当它滑下来之后，来最重要一个重要事情，当然是它怎么样？它滑下来之后，其实这个斜面当然会怎么样？它会往后退，好，明白吗？好，所以注意它滑下来之后呢，是滑到哪里？滑到这里。啊，它是从这边这样滑到这样，啊，因为它一边滑一边斜面在动嘛，所以你去看它的轨迹型应该是这样滑下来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好，
那现在重点，现在动量有没有守恒？注意哦，动量有没有守恒？注意哦，动量不守恒，我还是强调这一点啊，动量是不守恒，可以吗？好，但是呢，我可以把它分成两个方向来看啊，水平方向有没有守恒？水平方向守恒，可以吗？好，那 Y 方向的动量有没有？也是不守恒，要小心，我要提醒一下啊，是这样的啊。好，所以呢，这时候我就可以写出什么式子呢？原来动量是0啊，后来的动量呢变多少？哦，所以它没问速度啊，这个速度还用到能量啊，这以后再考分析啊。我们现在看，所以它考的是直心位移啊，所以水平方来自有水平方向直心位移等于0，好，小心了哈。那铅直方向的直心位移呢，就不等于0啊，重点是这个。好，这个概念我把它写出来哈，你要稍微提醒一下啊，你要稍微注意啊。好，所以只有直心位等于0就可以这样算啊，直心位移。水平方直心位等于0，好，所以怎么样？我可以把它写怎么样？这是人，我直接这样写啊 ，sigma mi delta xi 要等于0。好，所以这时候呢，看一下，这时候呢，好，这是小 m 嘛，好，这个前面是大 M， 好，所以等于到小 m 的位移就等于到小 m 的位移就等于小 m 乘以到，所以哦，这段距离就变大。好，我们假设它 斜面的移动的 x， 可以吗？好，我们假设的斜面的移动的 x， 可以吗？好，可是它斜面移下来这段距离是多少？这段距离其实应该得到，应该等于 h 乘以多少 cotangent， 可以吗？好，它等于是往左边跑的 h cotangent 啊。好，那往左边嘛，负号正负号我把它要提醒你好，要写上来。所以负的 h cotangent 啊加 x。 可以吗？好，加上呢大 M 乘以 x， 可以吗？好，好，一样的结果要等于多少？等于0，对吧？这招应该有点熟悉了，对吧？好，好，所以呢，它的位移就得到，就等于大 M 加小 m 分之小 m h cotangent。好，那正的。 答案是正的，它没有负号，好，就代表它向右边，这样没有？有没有问题？